昨南投一台中型巴士載這菲律賓的遊客對合歡山落山的時陣，卻佇咧台14線79公里的所在跋落去2米深的山坎，駕駛和15個遊客著傷送病院。警方調查表示，講這駕駛呢，伊無食毒也無食酒，不過駕駛呢並無營業大客車的這個駕照，連一般轎車駕照也互註銷，警方會依法該告發。畫面中，當日落雨，天氣無介好，消防人員甲受傷的人刷到2橋要送醫。事故發生佇初七尾暗仔，一台中型巴士載菲律賓的遊客去合歡山看杜鵑花結束要落山，規台車駛佇南投台14線北部公路79公里路段摔落2米深的邊坡，造成駕駛甲乘客攏總16個人著傷送醫，其中有4個人傷勢較嚴重，也在大醫院。加護病房那一位的話，顱內出血那一位，他的出血不多，可以觀察，好。那目前不需要手術。那另外那一位的話另外那一位是骨盆骨折，那個是要手術的，但是大概要等1-2天，要確定血管沒有 delay 的一個受傷才會去做手術。針對事故，警方表示，現場的駕駛的講法是講動有問題，車才會在轉彎的時弄到花台摔落邊坡。也那監理單位是指出，這台巴士今年5月驗車甲車籍資料攏是正常的。事故發生以後，警方也繼續佇現場調查，研判當時可能是車速傷緊。雖然駕駛無食酒塞車嘛無毒駕，不過警方所查出伊無大客車職業駕駛執照，而且伊個人的普通小型車駕照嘛互註銷，甚至有97張罰單無納，積欠罰款總金額大約是60多萬。經調查，張姓駕駛無毒駕及酒精濃度反應，未持有營業大客車駕駛執照。警方將依法告發。後續肇事原因由警方持續調查釐清。那我們初步研判是因為駕駛他天雨路滑，在這個下坡陡彎處他自己車速過快了，而且他可能對這個路況不是太熟，所以才導致目前這個事故。根據道路交通管理處罰條例，若無駕駛執照去駛大客車，汽車所有人甲駕駛分別會當罰4萬塊以上8萬塊以下，前後當場保管車輛。初八下晡，業者已經有委託吊車來甲車拖到仁愛分局的保管場。警方嘛提醒講，南投山區這幾日攏咧落雨，呼籲駕駛要注意車速，維持安全距離，避免發生危險。記者盧尚如、洪彥秀、曾春游台北南投報道。